小飞，妈妈在干什么呀？老爸，你在干什么？怎么不睡午觉？那脸还拉那么长？怎么？比较怪了。咋了？我在这个月电费怎么这么高啊？我前几天才交不久，才交了400块钱呢。当时账号里面还有100块，总共有500块，到今天才半个月就剩90块了。整个是多少钱啊？用掉还剩多少钱？总共500啊。啊，还剩多少钱？现在这剩96啊。多久交的？这个月1号吧。1号交的，才19天，半个多月。就400多了。啊。那我们家用电也太厉害了，可能用什么用这么多啊？你说？空调吧，主要应该是空调。不可能吧？我们家你看，空调、那个热水器，还有煮饭，还有那个电视机、冰箱。你煮饭这2天才煮啊？哦。不可能用到那么多呀。还有电视机啊。电视机才买几天？我就不应该买电视机，对不对？烦死人了！看，这90块能用几天？2天？半个月要400了啊，那就是一个月的话要600块钱。对。1年呢？1年。半个月要400，一个月都要800了。20天了呀。20天了。 19天。20天400，然后那10天就200块，那600一个月。对呀，然后1年10个月是6000，一年就是7200，这消费不起呀。这个电费确实。我跟你说啊，要是在越南一个月用不了那么多，一个月大不了就100块钱最多了吧？那是一大家子用啊，我们上面这楼上用的。要是一大家子用的呢，那一个月电费能用我们越南那边1年用了，对不对？啊。这边什么消费什么条件呢？算了吧。农村里面用电都用不起的感觉。走，去越南去。现在也去不了呀，你老想着去越南。在中国我消费不起了，爸爸。消费不起了，电费都这么贵，钱就没地方赚钱了。对，我们去外婆家住去，宝贝儿，去外婆家住去。拜拜。啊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你跟谁拜拜呀，臭菲菲？你知道吗？我们娘家那边就一个月才100多块钱，但是还大家子人用的啊。啊。我们这里本来楼上呢也没什么东西，这个冰箱呢、电视机才刚买的啊。这个冰箱还空调、风扇，都这么贵。要是整家的楼下不差不多买一个月，起码要个2000块钱是吧？不行，以后把空调关掉吧，真的，我决定就把空调关掉。省点钱是吧？对，能省一点是一点。那你现在就去关了。你去嘛，反正我住这里最大风扇了呀。你不开这空调，在这里家里面就没有这么凉快，知道吧？你开风扇都是热风。我不信。等一下，你把空调一关，你再睡觉一满头汗水，你信不信？我去关空调。你看二宝在这里睡得这么香，你把空调关了，等一下这里你看，这里有太阳照进来，这么热的天你关空调，等一下二宝全是汗水，你看一下呢。你想来两口嘛？睡觉去关，关吧，关空调睡觉去，省点电费钱。臭宝贝。关空调，菲菲都睡不着啦。怎么可能睡不着？风扇就行了。我们小时候不也在让吹风扇吗？哪有什么空调？你突然之间关了，他们就适应不了啊，是不是？不就是钱的事吗？我再努力一点，多去赚一点就是了嘛，是不是？一个月600块钱还是能负担得起的吧，电费。那你去赚钱呗，你努力啊。
但是你再多努力，现在电费这么贵，也消费不起啊，还有别人要用，对不对？那也是没办法的呀，现在就是这个行情嘛。突然发现中国有很好的，但是也有不好的。电费太贵了是吧？消费不起的感觉快。就吹个空调的那么热。来，快点宝贝儿。他都不想理你。今天就暂时开着空调吧，等哪天没有大太阳了，我就把它关掉。能省就省一点，是不是？省一点是一点。毕竟我老公赚钱也不容易呀，不能让因为你能赚钱我就乱花，对不对？啊，哎，你还知道会省钱的呀？现在。搞得像我很败家一样。你就是这样的呀，一天天吃，把我都吃穷了，知道吧？哦，原来你是这样想的，我能把你吃穷，我那么牛，你看，你看你养我的，大家都说我瘦了，你看你自己看着吧。有瘦吗？我感觉没有，我感觉胖了呀。胖吗？手上都没几两肉，啊，胖哪里了？哼。你都100几斤了，你还不胖？行吧，行了，好，我是把你吃穷了，对，都是我的错，我以后学识。再见，出去，快点，看到你就烦。那我出去了啊。什么表情？你敢走出这个门，你今天别进来了。这什么人嘛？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行，真的难伺候啊！你老婆自己娶的，自己忍。我还能说什么吗？没有，来睡觉。还有，明天我关空调了，你就忍着个大太阳天睡觉好了。